然后再来，所谓的斜指的是什么东西？这一条直线的倾斜程度，这条直线的倾斜程度，我们中文把它称为叫做什么率？斜率。对，称为叫斜率，非常好。哈，这个问题哦，其实如果要求这条直线的方程式，国中生他其实也可以做。那现在我先示范一下国中的做法。所谓的斜率等于二是什么意思？同学，你告诉我斜率等于二是什么意思？这高中才学的。x 等于四。从 a 这个点，如果你从这个右上角这个地方爬行，对不对？往右走一个单位，你的高度会怎么样？上升几个单位？你们对斜率没有概念吗？我们应该讲过吧？所谓的斜率等于二，代表怎么样？你由左向右走一公尺，你的高度会提升几公尺？两公尺，这个代表斜率等于二，对不对？所以你看到这里是一加一的话，这里会牵直方向会加多少？就会加二。所以你在这个地方可以找到一个点哦。你知道斜率是二的话，你可以在这条直线上找到另外一个点，这个点的坐标叫做谁？负二。一这个点往右一单位，往上两单位，来，请问你会得到哪一个点的坐标？负一，然后多少？为什么不讲话？三啊，对不对？是不是得到这个点的坐标？我们国中老师哦，一定要教同学一个方法。当你给同学直线上的两点的时候，这一条直线你们国中通常会叫做 y 等于什么东西？讲话。叫做 ax 怎么样？加 b， 加 b， 你们国中是不是这样学？对不对？然后接下来要怎么做？把这两个点带进去，对吧？因为这两个点都在这条直线上。那我带给你看哦。不过我在带之前，我要问一个问题哦。这两个点带进去是带到 sy 还是带到 ab？ 是 s 跟 y 哦，你不要乱带哦。所以带进去来负二一带进去，你会得到谁？你会得到负二 x。加上 b 会等于多少？会等于一，这样可以吗？这国中数学哦。对不起，负二 a 啦，对不起，我在写分小。来，负二 a， 拍谁？好，来，那负一三带进去会得到谁？负一三带进去会得到负 a， 然后怎么样？加上 b， 会等于三。还没，下午会尽快改好给同学。好，那请问同学哦，这个国中老师有没有教要怎么解？怎么解 AB？ 对，把这两个式子怎么样相减就可以嘛？我做一次给你看，我先帮你回顾你国中的做法。为什么要相减？因为相减谁会被减掉 ？B 会被减掉。来，负 2A 减掉负 A， 所以会变成几 A？ 变成负 A， 对不对？然后会等于一减三叫做谁？负二。负 a 等于负二，请问你同学 a 等于多少 ？a 就等于二，对不对？就国中学过的啊。那你 a 等于二，你把它怎么样带回去，带到这个式子来？请问你 b 算出来等于多少？等于五啊，对不对？知道我在讲什么？所以你 a 跟 b 算出来，这一条直线的方程式就知道啊。这一条直线方程式叫做 y 等于什么？叫做二 x 再加多少？再加上五，对不对？这个是国中的做法，你要不要写在旁边？你应该没有忘记国中的东西吧？对吧？给你两个点，求出这一条直线方程式，对吧？带进去解联立，国中老师就这样教的。你们国中只有学这一个而已，没有学其他的。好，那接下来要讲高中数学，仔细听哦。高中数学比较难哦。高中数学要找图形的方程式，首先。你要想象在这个图形上面有一个什么东西，有一个 P 点，然后这个 P 点它的 S 坐标跟 Y 坐标，我们要找出它的关系。然后请问同学，这个 P 点是一个什么点？要注意，你要回答我，动点。来，这个 P 点它是会动的，这样可以吗？它是一个动点。那接下来要做什么事情？当这个 P 点在这条直线上移动的时候，你要找出这个 P 点，它会满足哪一个规则？它会满足某一个规则，把那个规则用数学的语言把它记录下来，就可以找出 SY 的关系式。那个关系式就称为直线的什么式？方程式。所以我现在要问一件很重要的问题，就是
请问这个 P 点哦，在这条直线上移动的时候，它会满足什么规则？那个规则是什么？哎，这个 P 点跟它的位置没有关哦。P 点在这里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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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不管这个 P 点在哪里，它一定会满足什么规则？你告诉我，这个 P 点拿来跟 A 点这两个点可不可以算斜率？可以，它会算出这条直线的倾斜程度。请问你算出来的斜率一定是谁？一定是二，这就是它的规则。你有听懂吗？跟这个 P 点的位置没有关系。好，我要不要写下来？写下来好了，来写一下，写在课本旁边。无论哈 ，P 点在哪里，在何处？无论 P 点在何处，来这个 A 点跟 P 点这个线段所算出来的斜率，这就是它的规则。来，这个斜率永远都是谁？永远都是二。好，但是我们课本有一个地方没有讲清楚。来，所有同学看这边哦。这个 P 点你要考虑，基本上它不能跟 A 点在同一个地方。如果你有看课本，你会发现课本说这个 P 点跟 A 点不能在一起。为什么？同学，两个点在同一个位置能不能算斜率？不行，两个点要在不同位置才能算斜率嘛。我问你啊，一二这个点。跟一二这个点，如果你用两个同样的点，能不能算斜率？不行，算出来会变什么 ？y 坐标相减二减二 ，s 坐标相减一减一。请问你会得到一个很奇怪的东西，叫做谁？零分之零。请问你这个东西数学上有意义吗？没有意义。所以如果你要算斜率的话，这个 P 点跟这个 A 点不可以在同一个位置，这样有了解对不对？好，那你说当 P 点跟 A 点不在同一个位置的话，我们来算它的斜率哦。斜率怎么算 ？y 坐标相减，来叫做 y 减一，纵轴差比横轴差，来比上 s 坐标相减 ，s 减负二就是 s 加二，这个算出来永远要等于多少？永远要等于二。你有没有看到？我把这个规则，把这个一定会成立的这一件事情，用数学的语言把它写出来。你看，写出来了，对不对 ？s y 的关系式就是方程式。我现在要讲一个有一点难的东西哦，同学你听听看哦，来所有人看我这边仔细听哦，听得懂就听，听不懂哦，听个感觉。请问你哦，这个方程式是不是就是这一条直线的？就是说这个家伙是不是这条直线的方程式？基本上不是，你知道为什么？它的图形是长这样哦，来你仔细看哦，它的图形长这样。你说老师，你不是用它来算这个，你不是用它来表示这条直线吗？没有错。可是同学，请问哦，这个 P 点是不是 A 点？不是。所以你算出来的，你找出来的这个 SY 的关系是，它其实是一个什么样的直线？它这个图形画出来其实是一个有洞的直线哦。来，你把这个洞把它画出来，这个 A 点它是被挖洞的。你听懂我的意思吗？这个图跟这个图有 87% 像。几乎一模一样，只有一个地方不一样，哪里不一样？他们在 A 点，这个是实心，这个是空心。为什么 ？A 点这个坐标叫负二一，你把它带进去哦。如果你把负二一带进去，这个是零，这个也是零，零分之零怎么会等于二？这是不可能的。所以简单来讲，这个 A 点并没有在这个图形上面。这个时候我们就遇到一个很大的 trouble， 为什么？因为我们希望的是一条完整的直线，而不是一条有漏洞的直线，这样你听懂吗？啊，你说老师，那有漏洞怎么办？有漏洞很简单，我们课本哦讲法是这样，他说你只要把这个东西稍微整理一下，来，你把它怎么样？把它移向，哎，跟着我写，不要害你，来，你把它移向。什么叫移向？移向就是把它写成 y 减一会等于，来，这个叫做二，再乘上。S 加二，两边同乘 S 加二，把它移向，让它变成这个样子。变成这个样子之后，同学，我跟你讲哦，神奇的事情就发生哦。来，请问你，刚才这个 A 点有没有在这个图形上面？哎，你看这边，这个有点难哦。这个 A 点你带进去会变成零分之零，对不对？
可是如果你今天把这个 A 点负二一带到这边来，会发生什么事情？ S 等于负二带进来，告诉我这边是谁？这边是零。来 ，Y 等于一带进来，这边是谁？零。请问你零有没有等于零？有。简单来说，请问 A 这个点有没有在这个图形上？有啊，有了。所以这个时候你会发现，这是一个 bug， 但是这个 bug 是可以修正的。你只要把它移向之后，这个洞就会被补起来，它就会变成这个图形。你听懂吗？没关系，你听一次。这个听不懂没有关系，这有点难哦。你知道我意思吗？到底懂不懂啊？来，当 P 是 A 点的时候，我这里写一段文字哦，其坐标。来，其坐标负二一，负二逗点一，也满足。上面这个式子，好，好，然后等你哦。哎，高中数学这个部分有点难，对不对？我们强调动点的轨迹，这个部分有点难，你听一下，这样可以哈。好，哎，最痛苦的地方过去喽，这个地方最痛苦。简单来讲就是，我现在写结论哦，来写一个 P。我们现在学一个什么东西呢？点斜式。你把这个东西写在课本空白的地方，有点有倾斜程度，就可以写出直线的方程式。它的方程式会长这样 ：y 减 y 零会等于斜率 m 再乘上怎么样 ？s 减 x 零。来把这个东西写上去。然后呢，我要教你怎么做笔记哦。同学，这个 y 零是谁？这个 y 0是已知点的 y 坐标，跟着我一起写，哦，不会害你。这个叫已知点，就是定点的什么的 y 坐标，哎，已知点的 y 坐标。OK， 来，同学，你要不要告诉我这个 x 0是谁？哎，这个 y 0叫已知点的 y 坐标，它题目一定会给你一个点，哦，一定要给你一个点。然后这个 x 0叫做已知点的什么坐标？对，已知点的 x 坐标。好，那请问你这个 m 代表什么意思？斜率，已知的斜率。所以他要你写顶斜式哦，同学你一定要注意，你一定要抓出两个东西，哪两个东西？就是已知点，就是那个定点跟什么倾斜程度。只要你能够知道定点跟倾斜程度，我告诉你，你马上就可以在很短的时间之内把这个方程式把它写出来。哦，来，我等你哦。哦，哎，刚才讲这个听不听得懂？动点轨迹啊，哦，这个要想一下哦，这要想一下，这不太容易啊，哦。不过反正就是这样，哦，你想想看。哎，那接下来就要进入练习的时间喽，请翻到87页，哦，87页，我们来看它的随堂练习。这个随堂练习哦，每一题都很基本哈，哦，我带着你慢慢做。第一题，通过一个点，来，这个点是一个定点，这个定点的坐标叫做谁？叫做零，逗点负一。然后他告诉你这一条直线的斜率是多少？斜率是负三。那么请问它的方程式是谁呢？来，我带着你做。来，同学看这边，要怎么写？哎，实习啊，拍这里 ，F V B 狗 B 狗一样。来这里，哎，要怎么写？你知道吗？同学 ，y 减掉什么 ？y 减 y 零。你告诉我，已知点的 y 坐标是谁？负一。所以 y 要减掉多少？负一，然后会等于已知的斜率叫做谁？负三，再乘上 x 减掉多少？减掉零，知不知道我在写什么？我跟你讲，这个东西
回去练习大概十题，你就很熟了。我再讲一次 ，y 减 y 0会等于斜率，再乘上 s 减 s 0，这个叫点斜式。不过我可以很明白的跟同学讲，所有同学看我这边，考试能不能写这答案，绝对不行。因为我们考试要养成好习惯，要把这个答案经过整理。来 ，y 减负一，它其实就是 y 怎么样 ？y 加一，然后这里要打开，把负三乘进来，叫做负三 x， 这样可以吗？写这样也还不行哦，乖小孩要怎么写？哎，我们要把它全部搬到同一边哦，把负三 x 搬过来，所以它会变成多少？三倍的 x 加上 y， 然后再加上一。记得要写等于零，有一些同学会忘记写等于零，你要记得要写等于零才可以，好不好？来，第一题我讲得很慢，这一题的答案就是这样。你国中有写过这种直线对不对？ 3s 加 y 加一等于，哇哦！来，我们的第一题哦，来你看一下可不可以？如果可以的话，同学，我们准备要进入第二题。第二题也是在做练习哦。这个第二题说，它通过一个定点，你看又来哦。它的定点是谁？二，逗点负一。然后呢，倾斜程度是多少？斜率叫做三分之二。不过考试考这个第二题哦，错的同学比例会提升。来，所有同学看我这边。哎，你告诉我这个要怎么写？我们就一口气把答案写出来。y 减掉已知点的 y 坐标，来告诉我已知点的 y 坐标是谁？负一啊，所以 y 减掉多少？负一会等于斜率，斜率它有告诉我们叫做三分之二，再乘上 s 减掉。